南环岛，我来到了琼海市，想看看我这几天都吃什么玩什么吗？走，带你们体验一下。在博鳌镇的菜市场找了一家粉店，海南人的一天就是从一碗汤粉开始的。在海南卖槟榔的也是随处可见。琼州市最出名的当属博鳌镇了，因为在这里啊，每年呢都会举办一个大会，叫做博鳌亚洲论坛。这个大会可厉害了，每年的3到4月份啊，亚洲29个国家的首脑都要来这里啊，举办一个大会，进行呢经济交流。你看我身后就是会议中心了，现在我们赶紧进去里面看一看。我现在已经在会议中心里面了，哇，你们看，真的非常的大气，跟人民大会堂一样。这个层高啊，我估计得有9米了吧。中间呢放了很多的椅子，中间呢还有一个台子。这个台子呢，应该就是各国领导人啊轮流呢上台发言的一个舞台了。那么新闻联播里播放的画面也是中间这个画面。现在来到了一个地方，叫做牛奶海，因为这边的海水啊跟牛奶一样是乳白色的，是不是非常的神奇？很特别，很多人都在这里拍照，阳光照耀下来，感觉还挺好看的。那为什么这里的海水会呈现出乳白色呢？大家看这个地板上，按道理呢，海边啊一般都是沙滩，但是这里没有沙子，全部都是这种珊瑚石。很多人可能在鱼缸里面也见过这种珊瑚石吧，这个可以捡回去养鱼。那么一样的，这个海里面呢，也全部都是珊瑚石。珊瑚石的粉末呢，跟海水融合在一起，这个海风一吹，海浪一刮，它就变成这种乳白色的海了，是不是非常的神奇？午饭呢，来吃一顿海鲜火锅。这个海鲜火锅很特别，你看它的汤底只有味精跟盐巴，还有一点点油。这个呢就是海鲜拼盘了，这一盘呢100块钱。你看里面有螃蟹，有鱼，有鱿鱼，哎，还有贝壳，特别多。下面还有一盘虾一起的哈，这2盘加起来100块钱，是不是特别划算？主打的就是一个新鲜，就这样子闻起来感觉特别的腥。然后这个汤底呢又没什么味道。估计一般人吃不了，但是我能吃，因为我就是海边长大的。直接就下锅了，也没有什么先后顺序，这个就稍微煮个2-3分钟它就熟了，然后就直接这样子吃，蘸一下这个它配的秘制调料。这是我扒的蟹肉给我的老公吃，这是我给他留的鱼肉，因为呢他等会要去钓鱼，这样子我们就不用去菜市场买了，直接拿这个当鱼饵。见过给汽车加油的加油站，你们见过给船加油的加油站吗？你看这个中国石化就是专门给船加油的，直接就建在码头了，它上面加的全部都是柴油。就在加油站的旁边起锚。哇，今天的鱼钩好大呀！你这是要钓鲨鱼啊，大哥？这鲨鱼的嘴巴才有这么大呀！你在这里，你确定能钓得到这么大的鱼吗？不是，家人们，你们评评理哈，这个钩多大的鱼才有这么大的嘴巴呀？3、2、1，哎呀妈呀，你这个抛的有点近啊！一个大钩，还有一把鱼竿，2个同时开工。大家觉得今天能中吗？你看，还打包了一份海南这边的特色，叫清补凉，还挺好吃的。就在这边边吃边钓，鱼没有钓到，竟然钓到了一只石头蟹。没想到啊，还真的钓到了！这是什么鱼？这鱼能吃吗？在一家店里面点了一碗糟粕醋粉，然后呢，叫老板把这个鱼啊给它放进去煮。你看，老板很贴心，还帮我把肚啊还有头啊去掉了。这个自己钓的鱼应该会很好吃啊，试一下。哇，这个肉好嫩啊！你看，哇，很嫩。有人知道这是什么鱼吗？刚刚查了一下，这个鱼啊叫做活点鱼，主要呢生活在南海这片海域。南海这片海域的鱼类啊特别的丰富，同时呢宝藏啊也特别的丰富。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啊我们在南海的海底下发现了许许多多的古代沉船，打捞上来了特别多的文物。你好不好奇打捞上来的到底是什么文物呢？在我的身后呢就有一个南海沉船博物馆，来到这里呢一定要进去看一看。走，我带你们进去。这些就是从南海沉船打捞上来的文物了，仔细看你会发现基本上全部都是碗。这些瓷器呢87%都是来自福建的窑烧制出来的。那么由于呢常年浸泡在海底，浸泡在水下，没有遭到任何的破坏，现在还是非常的精美。这些就是打捞上来保存完好的瓷器了。你看它的碗底还写着一个吉祥的吉，旁边还有花纹，非常的精美。那么当年这艘商船为什么要载着这么多的碗呢？
因为以前我们中国啊烧制这种瓷器是非常的厉害，所以呢通过海上丝绸之路，我们会将这些瓷器呢运到东南亚以及欧洲。当年欧洲的王室贵族都以拥有一件来自我们中国的瓷器为荣呢。你看这些也是陶瓷烧制的，这个叫粉盒。以前不是流行化妆吗？胭脂粉里面就是放粉的，也是很精致，上面都带有各种的花纹。和瓷器一起沉入大海的还有铜钱，因为都800多年了，这些铜钱呢和这个珊瑚啊融为一体，变成了一座钱山，寓意是不是非常的好？上面全部都是中国的铜钱，从而呢也可以证明当时中国的铜钱呢在东南亚以及呢印度阿拉伯地区啊，它是属于一种通用货币。就是说，如果呢你想要买我的瓷器，就是要用中国的铜钱来购买，有点像现在的那个美元一样。我们刚才看的那一艘是南宋时期的沉船，那么这个呢就是明朝时期的沉船打捞上来的，是不是感觉更加精美、更加好看呢？南宋时期当时的瓷器主要以福建那一带为主，那么到了明朝就主要以景德镇为主了。我身后的这一片就是南海了。海南呢之所以是中国面积最大的省份，最主要的就是因为海南管辖着约200万平方公里的南海海域。这上面呢有西沙、南沙、中沙群岛岛礁。南海呢不仅有丰富的渔业，有沉船保障，还有丰富的油气资源以及矿产资源。它是中国南部的大门，至关重要。记得关注我，环海南岛之旅继续出发。